粉丝们早上好啊！今天是7月1号啊，我现在在那个惠济菜市场帮大家巡摊找铺啊。蒜鸟哥每天都会给大家真实的拍摄武汉门面出租的信息啊，全部都是免费的啊，绝对真实。好，现在我就进去帮大家看一下啊，看有没有摊位空的摊位和铺子出租啊。哦，这个菜市场叫惠济路菜市场啊。这个菜市场感觉不是很大啊，不是很大啊。这有一个招租的，这边有一个招租的。诶，这个菜场感觉怎么没什么人啊？很小啊，这个集贸市场。我也是第一次来这个市场。好，这个市场转了一圈，哪就这么大？这是我见过比较小的菜市场之一啊。招聘。好，这个菜场就是大家看到视频中的啊，转了一圈就这么大。好，现在出来了，我再帮大家看一下这附近有没有什么门面啊。蒜鸟哥啊，每天给你们拍最真实的武汉街景的商铺招租。因为之前有一个粉丝跟我说过一件事，他说他看的有一视频看多了，他脑子一热就去租了一个商铺，然后现在每天就是焦虑的睡不着，因为他就是他跟我说，他说他看的那些视频啊，左手一画人山人海，右手一指人潮涌动，然后他就脑子一热呢，这个冷气炉顶呢，脑子一热他就去租了个铺子，租金也不便宜，还有什么中介费啊，什么转让费啊，七七八八的，把他所有的积蓄，还包括他找亲戚朋友借的钱，全部都亏在里面去了。他现在每天焦虑的睡不着。还有，其实我也蛮心疼这个粉丝的，我也在开导他，我说，这有个皇冠蛋糕啊，这条路叫那个惠济路啊，惠济路。我也在开导那个粉丝啊，我开导那个粉丝，我就说，好，现在我到对面帮大家拍一下，看一下有没有铺子啊。其实我也蛮心疼那个粉丝，怎么说呢？因为他跟我说的情况，他说他看到那些视频啊，很激动，因为左手一画人山人海，右手一画人潮涌动，然后配上一些那种就是精心那个策划的文案。像蒜鸟哥的话的文案都是很简单，我今天是多少号，在哪里，然后看到哪些门面，上面有房东的电话，然后附近的情况大概是什么样，我都会如实的跟大家说，知道吧？蒜鸟哥就是主打一个真实啊。这边有个小铺子招租了，之前是干那个洗衣店的啊，这附近还就着一个小铺子啊。蒜鸟哥拍的视频虽然很粗糙，
没有什么特别精修剪辑，没有脚本，没有文案，就是所有的东西都是最真实的一面展现给大家。如果说你像我现在拍的这个视频啊，那个汇聚菜场的话，那是8点半，早上8点半我就赶过来了。然后我拍的视频就是这样的，很真实啊。今天是7月1号，早上8点半是什么样的情况？就是这样的一个情况。如果给一些专业的人士啊，那种我觉得那些大神精英他们拍视频就和蒜鸟哥不一样。就像那个粉丝说的，他们的视频每一个视频就是那种人山人海啊，人潮涌动啊，就是每一个视频都会让粉丝啊，就是让我那个粉丝觉得如果说错过了这个铺子，然后他就会损失年入100万的机会，然后错过了那个档口，他就会错过了那个翻身的机会。其实那个粉丝跟我说了，昨天晚上聊了一晚上，其实蒜鸟哥真的蛮心疼他的。我觉得因为现在的那个经济形势啊，大部分的人都是失业，然后负债，再加上有些创业的粉丝啊，那真的是借着钱，然后贷款的钱出来创业，真的很不容易。我觉得可能他看到一些，就是说那些视频以后，让他产生了一个错误的那种幻觉，知道吧？他觉得，我觉得我有手艺，我味道做得好，这个铺子这么好，人来人往，人潮涌动的，对吧？川流不息，然后他觉得不能错过，所以说他就贷款啦，然后把所有的积蓄，打工多年的积蓄啊，都拿出来了创业，结果搞得现在血本无归，每天晚上焦虑的睡不着。真的是怎么说呢？蒜鸟哥，大家关注我的视频的话，就是怎么说呢？我希望把每天最真实的武汉的实际的那个街景啊，商铺信息啊，是吧？都是免费无偿的提供给大家，知道吧？蒜鸟哥拍这个视频呢，做这个账号的初衷呢，就是希望不要像这个粉丝一样遇到这样的情况。现在创业的环境其实不太好，大家如果有工作的，尽量不要离职。大家如果真的想创业，我觉得可以先从摆摊开始，